酸菜面。酸菜嘎嘣脆，宝妹吃油条了。我吃完了，记得双击哦。泥螺，超级美味儿。清口味。这是一根神奇的黄瓜。哇，这个嘴肿的好吓人呐！看看，这是我自己切的，刀工怎么样？什么刀法？海中大菠萝，这个视频是吃货的，给我来个双击。这个是大冷面荞麦的啊，哎呀，风嗖嗖的，吃一口冷面绝对是太爽了。哇，好好吃啊！喜欢吃冷面的给我扣个一啊，不要忘了双击关注，谢谢你们。吃烤串，这签子都可烫上了。鸡头，老铁们，这俩刺猬你敢怼他吗？嘿，我怕特别扎人，我来吃一口它。这大烤鹅雷的，懂事才过瘾。我看你是挺过瘾。
没时间了，可以了，没有时间了，真的没有时间了，可以了，放下吧。你应该时间长点，这得回一分钟啊，这十分钟可妥了。你看，同样是龙虾尾，为什么差距这么大？喜欢吃这个龙虾尾，往这个点点装鸡；喜欢吃这个龙虾尾，往这个点点装鸡啊，毫不犹豫的。When you say that you love me, 난 늘 위로 가네. You want it, man, it's just.